夫君为了追求我，给我买了3年甜糕。回来时，他总是神情艳足，衣衫凌乱。直到卖甜糕的小娘子怀孕，她成了流落在外的长公主，我夫君成了状元驸马。而我死后才得知，他是丰都帝君转世，我只是他渡情劫的工具人。现在我心死跳下忘川河，记起了自己的真身，不多不少，是他丰都帝君见面得朝我磕3个那种。成亲3年，我为了供夫君读书，绣瞎了双眼。他顺利高中，却让长公主赐我斩首之刑。死后，我将他告上地府，痛斥他上岸杀妻。可判官却说我在诬告，罚我烈火浇油，拔舌折裂。我才得知他是丰都帝君转世，与我成婚只是为了与长公主渡情劫。彼时我被押送到奈何桥前，看着桥边挤满了上百个衣着简陋的黄脸妇人，他们有的在歇斯底里的发疯，有的只是呆呆的站在，嘴里喃喃说着为什么。我为他做了那么多，连野菜都吃了10年，他为什么抛弃我？我低头自嘲笑道，还有为什么上岸第一件，先斩意中人罢了。一旁的中判官闻言冷哼一声，这世上根本不存在什么上岸第一件，先斩意中人的事。每年科考后，奈何桥边挤满的全是被斩的工具人，你们还不明白吗？我当即愣在原地，原来我连意中人都算不上啊。我叫林默娘，是10里8乡远近闻名、倾国倾城的绣娘。我颜值高又能赚钱，求娶我的人能从镇上排出去10里。后来我看中了镇上的一位穷书生秦朝楚，他的书房在我闺房隔壁。起初他总会在我刺绣时传出朗朗的读书声，那声音可好听了。后来他每日从东门下学，会特意去西门为我带上一份甜糕。回来时他总是大汗淋漓，衣衫也有些凌乱，身上还带着一股甜腻腻的香薰味。他说这是排队等甜糕的时候染上的。不邪世事的我自然信了，美滋滋吃起糕点。在他不屑地送了3年后，我终于答应与他结亲。大婚当日，他握着我的手，熟练地褪下我的衣衫，深情款款地许诺，默娘，我若能筹得盘缠上京赶考，定会好好报答你。大汗淋漓后，我才从他的话里发现一些暗示，他缺钱。于是我愈发拼命地接活，直到绣瞎了双眼。临行前，我目无焦距地将100两塞进了他的行囊，他也将家传的玉佩塞进我怀里。默娘，等我的好消息。我用力点头，笑靥如花送他到村口。寒来暑往，春收冬藏，我终于等来了他高中的好消息。可一起来的还有捉拿我入狱的官差。破旧的草屋里，他们在我怀里搜走了秦朝楚赠我的家传玉佩。秀女林默娘偷窃长公主玉佩，人赃并获，其罪当诛。1个月后，我身穿囚服，被反手绑着跪在刑场上。许是心有不甘，我奋力瞪大双眼，终于模糊看到，我满心期许等待的夫君，正和他那大着肚子的长公主坐在审判台上看着我。秦朝楚送我的家传玉佩正悬在长公主腰间，而我也终于看清了这位长公主的面容。这不是西门甜点糕铺那位高娘吗？朝楚，当初你花双倍价钱买我吃剩的甜糕，便是赠与她了。长公主掩嘴轻笑。秦朝楚垂眸，声音疏离又冷淡。她不过一介秀女，能吃公主吃剩的甜糕，已是天大的荣幸。刑场下，百姓也议论纷纷。长公主原本流落民间，这状元夫人据说与长公主同村，勾引了状元驸马，偷了驸马的传家玉佩。原来如此，那玉佩可是得传给原配的，狐媚蹄子拿着算什么事？听说长公主不计前嫌，特意找了金刀刽子手，就为了给这女子一个痛快，当真是人美心善。我跪在刑场上想着，之前长公主的家便在秦朝楚书房的另一边，原来那朗朗读书声，那些糕点，都不是给我的。随即我又释然，自嘲地笑了笑。如今我只希望所谓的金刀刽子手真能给我一个痛快。午时已到，行刑。可这一刀落下，骨肉连筋，皮断肉不断，我甚至能清晰地感受到鲜血喷涌，还有喉管断裂的窒息感，每一种都折磨着我，不断发出低低的哀嚎。足足疼了半刻钟，我才不甘地咽下最后一口气。再睁眼，我已入了地府。中判官手持善恶簿，正准备依着阴司律法对我做出判决。我看着头顶赏善罚恶的牌匾，高声喊道：判官大人，民女有冤，民女要状告负心汉秦朝楚和长公主草菅人命。中判官闻言，意味不明地看了我一眼：你有冤？我将秦朝楚如何辜负我，又如何联合长公主构陷我的事和盘托出。说完，我满心期待地看着判官，他却只淡淡睨了我一眼。说完了？你可有证据？没有证据就是诬告，你可知诬告贵人是何罪？紧接着他就宣告了我的罪状：恶女林默娘，生前犯偷盗罪，死后不知悔改，说谎诬告，打入拔舌炼狱。在我不敢置信的表情中，中判官撕下生死簿上属于我的那一页。你知道秦朝楚是谁吗？他可是丰都帝君转世，你一介凡人能当他的踏脚石，已是你的荣幸。我呆呆地捡起那页记录我生前功德的纸张，上面只写了一行字：
祝丰都帝君大人厉情节，娶长公主为妻，荣登宝座，俗称工具人。之后，我浑浑噩噩地被牛头马面拖了出去，过了奈何桥，坐上幽冥船，忘川河倒影着我心如死灰的模样。听说跳了忘川河的鬼魂会彻底魂飞魄散，我双眸一亮，毫不犹豫挣脱束缚，跳了下去。与其永生永世的在拔舌地狱被折磨，不如早点解脱。可随着我一跃而下，忘川河掀起了滔天巨浪，整个阴司平地吹起阴风，发出阵阵哭嚎，甚至6道轮回都发生了剧烈的震颤。伴随着剧烈的疼痛，我终于神魂归位，记起了我的真实身份。皇天在上，后土在下，恭迎后土娘娘重修归来。此时我端坐在轮回殿内，面色无悲无喜，下方则是惴惴不安的十殿阎罗和4大判官。万年前，洪荒初开，轮回未立，生灵死后无处可去，终日浑浑噩噩飘荡于九幽之下，直至消亡。我为地母，不忍看生灵涂炭，以神躯为基，元神为引，设地府，助轮回，并立下生死簿，6道生灵从此可凭生前善恶轮回转世。看着万物生灵从此有了归宿，我虽死无憾，然天道有感，降下大功德，保我一丝真灵，入轮回历劫重修。如今我神魂归来，看着自己耗尽神魂创立的地府，却半点也高兴不起来。什么时候生死不成了无力翻身的宿命簿？那我不如毁了这个轮回。翻阅着这些年生死簿上的种种记载，我的脸色逐渐沉下去。蜀地农女丝竹，战神刑天之情节，须以命助战神杀妻正道。改注：死后投入畜生道轮回10世，以彻底洗除前世记忆。宋国帝君在位期间荒淫无度，治下百姓民不聊生，遭乱贼斩杀，映入18层地狱，行刑1000年，方可投胎。改注：系托塔天王玄孙，可免刑罚，投人间道，享荣华80载。楚国书生，一生刚正不阿，不畏强权，为害百姓公道，以命死谏，死后可为鬼仙，任一方城隍。改注：死谏状告之人系东海帝君后人，伐书升入油锅地狱，受刑10年，投入畜生道。一桩桩，一件件，生死簿上既定的因果，被本应该用来赏善罚恶的判官笔改得乱七八糟。仙人下凡历劫，本该遭的劫难半点未受，反倒是劫难相连的凡人受尽苦，死后还要被继续折磨。生前作恶多端，不积半点功德的恶棍，因为这些裙带关系被改写命运，来世可以继续享受人间富贵。而仗义直言的正人君子，却要被投入畜生道，不得超生。几位判官心中有愧，却早已被施压到麻木。毕竟地府群龙无首上万年，世事变迁，为保地府安宁，他们能做的也只有随波逐流。好一个随波逐流啊！我继续翻阅着，一个无比熟悉的名字映入眼帘：秀女林默娘，前世行医济世，功德无数，此生福寿绵长，年90寿终而寝。不过既定的命运被划掉了，换成了祝丰都帝君厉情节，娶长公主为妻，荣登宝座。呵呵，我怒极反笑，凡间过往种种，那些不堪的记忆再次浮现。许是以神魂归位，我再次忆起的，已不再是昔日对秦朝楚的种种爱慕，而是被囚禁在牢狱里，身为一介草民，那一句句喊冤却得不到平反的憋屈无力。冤枉，民女是冤枉的。我与状元郎两情相悦，他进京赶考的盘缠都是我绣瞎了双眼才攒够的，玉佩也是他给我的定情信物，何来偷窃一说？是长公主不守礼法，与状元郎暗通取款，行那强取豪夺之事，如今却将我锒铛入狱，难道这天下就没有王法了吗？我绝望又沙哑的声音不断地在天牢内回荡。对面一同被关押着的老者抬头透过垂落的白发看了我一眼：丫头，你省点劲儿吧，当今天下都是长公主老爹的，你区区一个秀女拿什么争？可我依旧心有不甘，长公主又如何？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难道长公主就可以无视律例了吗？传言当今大理寺卿最是公正不阿，我相信只要我不放弃，一定会有人替我伸冤的。哈哈，这些话不过是权贵用来忽悠咱们老百姓罢了。这世道，纵然天子犯法，谁敢去罚？语毕，老者垂眸叹了口气道：丫头，权贵之间官官相护，与长公主的名声相比，你一个小小秀女的命算什么？莫说是你，就算是如今的状元郎，又算什么？我咬牙，依旧挺直着背，死死扒着监狱的栏杆不放。见我仍心有不甘，老者轻笑，继续说道：丫头，我给你讲个故事吧。30年前，某个穷困的小山村里，一对夫妇老来得子，为了改命，这对夫妇哪怕年近古稀，仍旧拼了命的做活，供幼子读书识字，只盼有朝一日，幼子能出人头地，不用再困在这10万大山之中，面朝黄土背朝天。而他们的孩子也很争气，从小就展现了不一样的诗词天赋。寒来暑往16载，至此长成少年郎，也终于到了进京赶考的日子。少年也怀着壮志和对未来的期待，踏出了大山。院试、乡试、会试，少年一路过5关斩6将。会试放榜的那天，少年不负众望，在榜首看到了自己的名字。
他很兴奋，觉得只等最后的殿试，自己就能逾越龙门。少年甚至都已经开始想象自己头戴官帽，骑马返乡之时，爹娘高兴的模样。可等啊等，等啊等，殿试上那顶了自己名字的少年又是谁呢？少年不甘，击鼓上诉，最后被揍得半死，随意安插了个罪名，丢进了天牢。意气风发的少年一夜白头，没多久，乡下也传来爹娘的死讯。殿试上，那顶替了自己名字的贵公子成了状元郎。少年被定罪的那天，京都权贵纷纷祝贺丞相府公子大才，隐瞒身份，凭借一己之力过关斩将，考中状元，日后定然前途无量。监牢内，少年也彻底放弃了，他原本清澈的眼神，如今也满是颓然。当年他以为自己终于跨出了大山，但他不知道面前还有无数座大山在挡着他。说完后，老头掀开白发，那张满是红沟的脸朝我咧出一抹嘲弄。小丫头，当年的少年完不成理想，走不出深山，他连家都回不得了。你还想争吗？我无法回答，只能愣愣看着老头那满头打结的脏乱白发，内心惶然无助。普天之下莫非黄土，皇帝会不认识丞相之子？所以我是否插足了长公主的感情，是否偷窃了状元郎给原配的玉佩，好像都无足轻重了。因为他长公主代表的是天子颜面，自然会有人愿意去拥护他，甚至大家也更愿意听到状元郎和长公主的佳话，而不是状元郎的盘缠是一个秀女秀瞎双眼换来的凤凰男。刀起刀落，秀女林默娘人头落地，天下传的都是长公主人美心善，与状元郎云开月明，这就是最好的结果。人间的秀女林默娘死后连状告都无能为力，但现在我是地府的掌权者，后土娘娘，强忍着将生死簿摔在眼前这群人脸上的冲动，我冷声道：这万年间，你们就是这样代吾执掌地府的。他们今日若是不给我一个交代，我就在生死簿上将他们的名字全都划拉干净，然后丢进18层地狱煎炸烹煮各遍，最后丢进畜生道永生永世沉沦。十殿阎罗和4大判官面面相觑，中判官硬着头皮被推了出来。回禀娘娘，您当年身化轮回之后，也入了轮回重修，地府便只剩下丰都大帝与吾等代为掌管。可世间生灵几何，哪怕有生死簿，我们几人也完全忙不过来，只能从凡间的生灵中选取可用之人担任地府官员。闻言，我面色稍缓。凡人中有欲望，成为阴灵之后，内心的阴暗更是会被无限放大。哪怕成了鬼仙，这份欲望被压制，但终究还在。久而久之，在上面的施压下，地府的制度自然也会被凡间的一些陋习侵蚀。钟馗继续说道：原本有丰都帝君镇压，一切还相安无事，可世间生灵都避不开3灾9难，1000年前帝君也被迫入了轮回。您归期无望，帝君又入轮回，吾等修为地位又不足。说到此处，钟馗的脸上也不由得露出一丝苦涩。天上的那些仙君历劫也需经过6道轮回，于是一些仙君就打起了生死簿的主意，篡改凡人命运，助自己渡劫。更有甚至直接强逼吾等修改生死簿，为自己的后人谋私。我怒喝，真是岂有此理！一时间阴司震战，一些小鬼更是直接被我的威压吓得神魂差点散灭。在我刻意散发下，我的怒气上达天听、南天门的千里眼顺风而赶之后，连滚带爬往天庭而去。阴间的那些新任的鬼差判官也是有样学样，利用执掌的部分生死簿权柄，违背阴司律例，徇私枉法。事已至此，吾等虽有心，却已无力制止。钟馗跪在地上，吾等愧对娘娘重任，还请娘娘责罚，还请娘娘责罚。轮回殿内，乌泱泱跪倒一片。我微微挑眉，这是跟我玩法不责众这一套呢？看来他们还不知道，我就是被用来给秦朝楚当渡劫工具人的秀女林默娘。地府发展万年，最不缺的就是阴魂厉鬼，轮回殿外还有大把的鬼仙等着上位呢。我勾了勾唇，笑道：既然你们诚心领罚，那就全都去轮回中走上一遭吧。时世畜生道，我要让你们世世喂猪狗，遭人啖骨食肉，再入时世人间道，世世穷苦，受尽人间疾苦。我每说一句，地上跪住的众人身体就跟着颤一颤。如此，你们可愿认罚？可能他们也没想到，我竟真的会把他们一锅端了。吾等，吾了半天都没说出个所以然。我可没空听他们废话，当即道：丰都历劫，地府空虚，的确没错。可我也给地府留下了生死簿和判官笔2大至宝神器。若你们真心维护冥府律例，何惧那些仙君？冥府律例是天道定下的，那些仙君若是敢撒野，你们纵使画了他们的名字，打入18层地狱，又有何惧？万年轮回，我岂会不明白他们心里到底在想什么？3界生灵皆有3灾9难，天上的仙君需要下凡历劫，他们身为地府的名仙，也需要经历天人5衰。而掌6道轮回的生死簿，就是渡劫的最佳神器。人皆有私心，但为神不可。想人间一缕香火，便要护佑人间太平。我端坐在大殿上方，地府掌权者的威仪尽显，你们现在可还有话说？殿内的阎罗和判官被我对得说不出话，低着头满脸羞愧，也明白我此次回归是铁了心要整顿地府，
只得齐齐应声，吾等愿意受罚。我满意的点点头。10日后，我会再开生死簿，重立判官阎罗，汝等则重入轮回，体人间疾苦。自家的事儿解决完了，就该解决往年那些走后门渡劫的仙君们了。至于秦朝楚、十殿阎罗和判官们都不知道，他此番要立的劫，并非只有恩爱牵缠这一情节，还有名利所伴这一难啊。若他不被美色所惑，不被名利所侵，善待贤妻，还以恩情，他回来后便可功德圆满，神力连升3阶。现在因着他的凡胎做出的选择，他虚度的劫难才刚刚开始。在我发怒不久后，从天庭出来的千里眼与顺风耳便把一串的仙君引渡下来。彼时我悠哉地坐在殿中宝座，慢悠悠地喝了一口从凡间带回来的香茶。杀妻正当，杀的时候倒是挺爽的吧？那你有没有想过被你辜负的农女有多惨？底下的牛头马面正用打魂鞭一鞭鞭地落在这些取巧走后门的仙君身上。战神刑天的眼中充满不屑，不服气地喊道：舍小我，为苍生！这是那农女前世修来的福分，她牺牲性命助我修无情道，护卫苍生，此乃大恩大德，有何不可？这冠冕堂皇的理由听得我直犯恶心。好啊，那这福气给你要不要？我瞧着广寒宫那位仙子今日也要历劫了，不若你去当她的工具人吧。刑天顿时一脸吃瘪。我冷笑，你一个战神修无情道，真是我听过最大的笑话。没有博爱天下的胸怀，视众生性命如蝼蚁，你拿什么守护苍生？真是可怜那农女，本可以早早成仙，只为了报这位战神前世之恩，苦等10世，没想到却被这走了歪路的狗东西在大婚之日就一刀嘎了。想到这我就更生气了，牛头马面手里的鞭子也挥得更加卖力了。一时间，整个18层地狱都回荡着这群走后门的仙君惨叫。渡劫未满，道心有缺，想人间香火，却不知人间疾苦，好好在这18层地狱洗洗道心，便再入轮回吧。生死簿上轻轻一画，我就决定了这群仙君的命运。笔起笔落，地府一瞬，人间1年。我刚合上生死簿，便听到底下传来的恭迎声：恭迎帝君功德圆满，历劫归来。秦朝楚，不，此刻应该是丰都帝君了。他缓缓从轮回台上踏出，面上没有半点平安渡劫归来的喜悦，反倒是有些阴沉。魏石魔明明已经成功渡劫，为何还是功德有缺？难不成是默娘？秦朝楚的脑海中不自觉地浮现前世与亡妻的点点滴滴，是因为本帝君心有愧疚吗？可情节，难道不是会间断情魔？林默娘临行前的承诺，断头台上绝望的呜咽，被鲜血染红的刺绣，所有的画面像是心魔，不断地在他的心头环绕。噗！秦朝楚面色一白，喷出一口鲜血，一身的气息都变得虚弱了。既如此，那就再入一次轮回。他咬牙，快步来到轮回殿，在生死簿上不断翻找，想与我在缔结一世因果。不，魏石魔会找不到。秦朝楚的神情不自觉地带上一丝慌乱。待掌了万年地府，他自然知道地府如今的弯弯绕绕。林默娘身为他渡劫的工具人，还敢在地府状告他，只怕如今已经被打得魂飞魄散了。不，他不能魂飞魄散。秦朝楚越想越慌，他强迫安慰自己，若是自己成功渡劫也就罢了，但如今功德有缺，这唯一纠缠了因果的工具人还没了，那岂不是自己这3代9难永远也完不成了？虽然天地大功德的真神历劫归位也会跳出生死簿，但这工具人可是自己当初亲自选的，他千年万世的轮回都是个普通的凡人，能有什么大背景？林默娘，你真该死啊！秦朝楚泛红了双眼，狠狠地攥着手中的生死簿，周身煞气泛起，半点不像明仙，反倒与忘川河中的恶鬼没石魔两样。远处站在角落看着发疯的秦朝楚的我，忍不住失望的连连摇头。我依旧没有现身。当年我身陨前，将跟在我身侧的小仙君册封丰都帝君。万年已过，我此番回来，才听闻他5000年前便在神魔大战中陨落。如今的秦朝楚是天帝替我册封的新帝君，他意气风发，心高气傲。你们被罚入轮回了，是谁干的？这万年来，若非吾等打理地府，6道轮回早就分崩离析了。如今后土娘娘不在，纵使天帝来了，也不能一句话就将你们打入轮回。丰都殿内，秦朝楚满脸怒容，他直接打断了几位判官要说出我回来了的话。你们任劳任怨几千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如此岂不令人寒心？我倒要看看是谁有这天大的本事，竟然还想重开生死簿？那是不是还想换了我这个丰都帝君啊？除了我，谁都没发现，随着秦朝楚愈发暴怒，一丝丝黑气正不断地侵蚀着他的神魂。你们放心，别说后土娘娘不在，即便是他回来，如今的地府也是我一人说了算的。封仙大典，你们就等着看好戏吧。10殿阎罗和4位判官都不敢吭声，倒是底下那些品阶更小的，全都喜极拱了拱手。那就多谢帝君了，若有机会，他们谁也不愿意万年苦修沦为灰飞啊。
可秦朝楚的话立马就随着几位判官的话被打脸。帝君，其实此番降下神罚的不是天帝，正是后土娘娘啊！秦朝楚脸色顿时一僵。你说什么？后土娘娘她回来了？此时我身穿神职冕服，端立于六道轮盘之上，清冷威严的声音传遍了整个地府。地府轮转万载，万物生灵得以轮回转世，地府诸位皆功德无量。而今十殿阎罗与四大判官感念人间疾苦，决意作为表率，请辞入轮回重修，悟人间道。今日无重修归来，决意再开生死簿。此后不论身份背景，善恶有道，赏罚分明。诸位只要品行端正，功德无量，皆可有机会登仙榜，升神阶。顷刻间，全地府万鬼欢呼。毕竟若能重塑功德，即可护佑自身万劫不侵，不入轮回，这是所有神仙都无法抵挡的诱惑。见状，我不由满意的微微勾唇。这才是我想看到的地府，充满了良性竞争，而不是先前那般宛如一潭死水，内部腐朽不堪。这时，一道不合时宜的声音响起：“丰都帝君，拜见娘娘。”我内心微动，可算是来了，我可等你很久了。新帝君，你可是有何不服？我的真音向来不怒自威，秦朝楚当即俯身，跪地给我磕头行礼，不多不少，刚好3个。行完礼后，秦朝楚低着头，微微蹙眉，似在思索，这声音怎地有些耳熟？不过他也未曾多想，随后硬着头皮道：“娘娘，您出归地府，诸多事宜尚未熟悉，如今却将所有老臣放入轮回，难免会造成地府秩序动荡，影响3界生灵轮回。”他一番话说得大义凛然，倒是引得无数鬼仙附和，甚至有个别大胆谏言：“娘娘您虽是地府主宰，可毕竟万年未曾回归，如今看来倒是不如封都帝君掌事之时明理。”老阎罗判官请辞。说得好听，谁知道是不是娘娘您威逼利诱？闭嘴！娘娘万年未归，如今想要整顿地府也是情理之中。秦朝楚下颚微动，莫我的恩典，他无法抬起头，更无法看清我的面容。可显然这一切都在他的谋划之内。我心觉好笑，不过此番是我好不容易搭起的戏台，这场戏可还得唱下去。那不知丰都帝君有何高见？见我有服软的趋势，秦朝楚赶忙继续说道：“自然是让判官和阎罗们继续掌打理轮回事务，由我协助您统管地府，而您则代表地府的最高脸面。”我内心腹诽，这意思是把我当成吉祥物了呗？娘娘您当年牺牲神魂创立地府，若是您不愿意，臣自然不会多言。可地府如今鬼仙众多，人多嘴杂，只怕……他没有继续说下去，但言语中威胁意味正浓。一旁众多参加大典的鬼仙也蠢蠢欲动。你代掌地府几千年，真以为自己是地府的主人了？我冷笑一声，毫不保留地释放了所有的威压。常年幽暗的地府天空竟然闪烁起了雷光。秦朝楚，亏得天帝当年对你寄予厚望，提拔你为新的丰都帝君，代我掌管地府。可你呢？利用生死不徇私枉法，度个3灾9劫都得改因果走后门，最后还导致功德有缺，你又凭何以为能与无叫板？秦朝楚听到我唤他的名字，终于发现了端倪。他脸色突变，猛地抬头，随即瘫倒在地。是你，林默娘？听到这话，十殿阎罗跟4大判官人都傻了，下一刻扑通跪倒一片。我面膜表情，任由他们跪着。若我只是秀女林默娘，早已神魂俱灭。我随手一挥，直接削掉了秦朝楚的顶上3花。至于那些鬼仙，再多的不服，胳膊也拧不过大腿。从始至终，地府的主宰者都只有我。那天是地府最黑暗的一天，18层地狱人满为患，6道轮回超负荷运转，人间的母猪更是集体高产，而秦朝楚自然也没有逃过。此时他正一遍遍忍受着各种刑罚，时而刀山，时而火海，片刻不断。被我削了顶上3花的他，没了神力护体，显得格外狼狈。刀山之刑，他双足被剜得血肉模糊，却不能停歇半刻，最后硬是以肉身爬过了刀山，整个人像是被火剐了一般。然刀山之后还有火海，本就鲜血淋漓的身躯在经受烈焰的炙烤，可偏偏因为地狱之内的特殊规则，受刑之人刑期未满便无法超脱。秦超楚甚至连想要自绝都做不到。在他受刑这200年间，地狱都回荡着他的哀嚎。最后还是远在南天门的顺风耳实在是被吵得受不了，来轮回殿央求我让他叫个小声点。我算着刑罚时间也快到了，这才缓了他的刑罚。见我到来，他一双眼仿佛淬了毒，看着我冷笑：后土娘娘真是好设计。直到现在，他都认为他渡劫有缺，都是我为了夺权一手设计的。我失望地摇了摇头，莫想到有朝一日他会变成这样。生死簿上的林默娘是你亲自选的，也是你亲手用判官笔改了林默娘的命。若非如此，我这一丝真灵或许还在人间道沉沦，又何来设计你一说？此刻的秦朝楚已经被欲望侵蚀，神情癫狂。你秉承天地气运，有功德护佑，我不过一个小小的帝君，又如何能度过这个情劫？呵，执迷不悟。我没有再继续解释什么，转身掀开了身后红衣女子的面纱。长公主，你怎么会在这？
秦朝楚呆愣地看着眼前人，长公主明明是一介凡人，祝自己渡劫之后，理应在凡间享一世荣华后寿终正寝。丰都帝君，好久不见。长公主微微一笑，周身开始散发浓烈的神光，缓缓显出了真身。司命仙子。秦朝楚好像忽然明白了什么，嘴角牵出一抹苦笑，看来一切都是我自作孽了。他满心以为自己在历情劫，只要与长公主圆满便可。谁曾想，从一开始他就迷失在了名利场里。长公主非情劫，而是名利难。时间倒回到当年的糕点铺，长公主衣衫半掩，面上残留着一抹桃红。楚哥哥，你每天都往我这跑，你就不怕林默娘发现魔？怕什么？我今后乃状元郎，他能助我一臂之力，已是大恩德。况且男儿志在四方，弱水三千，又怎会只取一瓢？秦朝楚这样安慰自己，随即松了口气，心安理得地将长公主揽到了怀里。那傻姑娘好哄得很，待会把你吃剩的几块给她带回去，她能高兴好几天。长公主的眸色微变，随即又恢复如常，指尖轻柔地在秦朝楚的胸口画圈。你当初可是喜欢默娘喜欢的紧，她如今待你也是一片痴情，你若是愿意回头，我倒也乐意成全。呵呵，秦朝楚不自然地干笑了两声，你这说的什么话？总有一天你会明白，前途永远比那些所谓的情爱更重要，对的人会站在你的前途里。那我会在楚哥哥的前途里吗？长公主渲然欲泣，可我的糕点铺经营出了点问题，前些天还被人找上门说吃出了问题，只怕是不能支撑朝楚哥哥读书了。啊！一阵吃痛，长公主惊呼出声，揉着胸前的红肿，怎么了？楚哥哥，你不会抛弃我吧？秦朝楚也意识到了自己的失态，连声道，怎么会呢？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又不是你这糕点铺子。别怕，我会一直陪着你的。一阵微风吹过，掀起秦朝楚放在桌上的诗经，露出夹在其中的一张纸。纸张折叠的部分隐约写着流落长公主几个字样。怀中，长公主又娇滴滴地说道，可林默娘当初也一直陪着朝楚哥哥呢。秦朝楚心口一紧，当即不悦，我俩在一起，你总提他做什么？可那天回来后，他与我讲睡前故事时，越发温柔耐心了。进京赶考前一天，长公主依偎在秦朝楚的怀里，神情有些不安。朝楚哥哥，你说我真的会是长公主吗？万一不是，咱们可是要被杀头的，到时候朝楚哥哥可就再也没法考状元了。而秦朝楚也明显有些纠结，可前几日自己与长公主温存的时候，明明瞧见她后颈独有的胎记，以及那明显是宫中制式的珠钗，怎么可能会有假？可万一真的是假的，就是满门抄斩的大罪。默娘虽然只是个绣娘，但在10里8乡内也是才情绝艳，身家也算是清白，更何况陪着自己那抹酒，若是最后迎娶默娘，也算是一段佳话。现秦朝楚陷入了沉思，长公主也不催促，只在一旁静静地望着。良久，秦朝楚终于横下心来，纵然是砍头，我也陪着你一起。你受了太多的苦，哪怕是牺牲前程，我也一定要陪你找到你的家人。状元郎和绣娘固然是佳话，可长公主与状元郎才是良配。他决定搏一搏，若是成了，那便是从此鱼跃龙门，平步青云。那默娘怎么办？她为了你，眼睛都已经瞎了。秦朝楚的脸上有些不耐烦，许是觉得有些耻辱。等我高中，我自然不会亏待他。他既然心悦于我，为我付出点又算什么？中了，朝楚哥哥，你中状元了！皇榜之下，秦朝楚很自然地抱住了激动的长公主。你都是长公主了，我要当你的夫君，一个小小的状元郎算什么？皇家最尊贵的公主，她的夫君怎么会止步于一个状元郎呢？闻言，长公主欲言又止，可秦朝楚也发现了不对，你这是怎么了？难道我中状元了，你不高兴？可默娘还在等你啊！大喜的日子，提她做什么？秦朝楚瞬间就黑了脸，许是心中的愧疚爆发，她整个人都显得有些气急败坏。她如今不过是一个小小的秀女，如今又怎么配得上我？长公主也不生气，脸色无比平静，但你别忘了，你可把家传的玉佩留给她了。我虽然贵为长公主，但在父皇的眼中，皇家的颜面可比我重要。若是默娘知道你高中带着玉佩来寻你，你作何解？秦朝楚脸色微变，当时为了安抚默娘给盘缠，他将玉佩作为信物留下，莫想到如今却成了祸患。若你无法解决这件事儿，只怕这长公主驸马只能另有其人了。长公主像是在叙说一件与自己毫不相干的事儿，但每句话都像是在逼着秦朝楚做选择。犹豫了良久，秦朝楚的呼吸渐渐变得急促，那就让他死。只要他死了，谁又会记得这件事？你我本就是同村，两情相悦，与他这个秀女何干？她不过是偷窃了我赠予你定情信物的狐媚小偷罢了。6月仲夏，长公主却只觉得浑身冰凉，她难以置信地盯着秦朝楚，勉强扯出一抹微笑问道，默娘为你付出了那么多，你真的狠得下心？若你真有意，我可以进宫面圣，许你特例，让默娘作为侧室，也不失为一段佳话。不必了，我意已决。秦朝楚冷冷摆手，
他不会因为一个秀女葬送了自己的前程，他还有大好的仕途。皇家的颜面也绝不允许驸马爷那这么一个秀女为侧室。无间地狱内，秦朝楚有些癫狂，他呆呆看着我，却依旧看不清我的容颜。若是当年我没有辜负默娘，一切会如何？司命仙子摊开他的命册，若你一开始与默娘真心相待，你会在高中状元郎之后与默娘喜结连理，而因为默娘天生的功德，你也会官运亨通，位极人臣。而因你一辈子不忘初心，兢兢业业为民请命，最终流芳百世，功德圆满。司命仙子看了看秦朝楚，继而又道：若你能放弃杀害默娘，长公主也的确会进宫面圣，而你也能成就一段佳话，锦瑟和鸣。听着司命仙子的话，我都有些无语了。这么多选择，他是一个都没选对。现在你明白了吗？秦朝楚略有所悟，身后丰都大帝的法身熠熠生辉。原来我的劫难从来都不止什么情节。司命仙子见状，才满意的点了点头。我这职位便是顺承天道给予渡劫的各位设立考验。神仙的寿命无穷无尽，也常年承受人间香火，久而久之，若初心被诱，自然会受人间欲念侵袭，不再适合位列仙班。生死簿纵能记下善恶因果，却无法左右当事人的意念选择。每个人的命运最终还需握在自己手中，只有不忘初心，才能功德圆满。你立的不仅是情节，还有名利之难。秦朝楚点了点头，随后看向我，语句艰涩：莫后土娘娘，我自知前世亏欠默娘，我不语，只一挥手，若要忏悔，一切等你入了轮回再说吧。在我的安排下，丰都帝君再次入了轮回，而我也将带有默娘记忆的那一缕分魂投入了人间，化作一名女婴。司命仙子也再次化作了她历劫路上的绊脚石，这一次她是为了补偿心中所愧而去的。而随着丰都帝君踏入轮回的那一刻，我万年的劫难也彻底圆满。众人不知道我是他的情劫，而他亦是我的恶灾。总之，遇见他是我的晦气，所以他的历劫轮回身被我安排成了勾栏院的难关。当然在此之前，他还有百世的畜生道要轮回。毕竟在凡间万年，我也偶尔沾染了点凡间的习气，记仇我是专业的。而在我的统领下，地府也彻底实现了改革，所有的判官和阎罗实行考核制度，冤假错案达到一定程度就实行淘汰。所有鬼仙每1000年能凭借功德有一次晋升机会，完成考核的更有机会晋升阎罗和判官。地府的一切都蒸蒸日上，只不过每天看着下面递上来批不完的奏折，我忽然觉得历劫也挺好的。当然我也挺满足的。人间的林默娘搬不倒的大山，我绝不允许他们还矗立在地府。我想这才是我创立地府行6道轮回的意义。